者王冠仁台北报道，有色情业者引进泰国女子来台卖淫，在台北市万华区昆明街一家旅馆当据点，再透过通讯软体广发广告吸引嫖客上门。警方接获前举部线追查，逮捕两名嫖客与现场负责人、11名泰籍女子，还查扣了300多个保险套。警方除将11名泰女送交移民署专勤队等待遣返，也将深入追查幕后的色情集团。警方近来发现手机通讯软体中经常有色情讯息，讯息中不仅可见应照女的年龄、三维、服务内容等，还频频出现西门町、捷运站附近等字眼。警方深入追查，发现该应照站藏身在昆明街一间旅馆当中。警方布线搜证，发现嫖客依约前来后，先在旅馆柜台将性交易费用交给诚信负责人，再由诚手中领取保险套、润滑液以及应照女所在房号。警方登门逮人，当场逮获蔡姓男子与一名泰籍女子正在性交易，并在其他房间查获另外10名泰女。